这位小姐，你会警告头会酸吗？会哦。这样说你哦，你可能得到滑鼠间这种疾病问题咯。在办公室写文件用电脑，回去厝和朋友开讲用电脑，玩线上游戏也是用电脑，因为这项现代发明用途实在太多，引起疾病的机会也会愈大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看它的背部啊，其实就是弯腰驼背这样子，那这样子就是一个不好的姿势。然后你弯腰驼背之后啊，你的头要能够看到正前方的时候，你势必颈椎要往上抬这样子，那久了之后也容易造成颈部的病变这样子。那另外啊，我们就是看到说它这个椅子啊其实调得太低了，所以呢它的肩膀啊必须要往上抬，它才能够去使用键盘或者是使用滑鼠。那像这样的姿势呢，都很容易造成肩颈的一个酸痛。为这个姿势到使用的方式，只要有一个部分不注意，都真有可能让身躯的肌肉受到影响，造成伤害。滑鼠肩就是你使用滑鼠过度引起的一个肩膀酸痛，那这个我们就统称叫做滑鼠肩。像是一些文书工作者啊，上班族啊，那他们使用电脑一般来说超过2到3个小时以上，就很容易有肩颈酸痛的问题。这样，那像这些打电动的族群啊，更是造成滑鼠肩的一个高危险群。这样，电脑对现代人来讲，占了工作和生活娱乐真重要的部分。要避免滑鼠肩的问题产生，都要听医师的建议。你使用电脑的时候啊，你的姿势一定要正确。这样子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差不多每10分钟、20分钟，你就应该做一个短暂的休息，即使是30秒也好。这样子。观众朋友，你若无想要得到滑鼠肩这种疾病话，爱起来要电脑用用咧，爱起来动一下，做些运动咧，以免咧你的肩胛头会酸会疼，甚至手举袂起来。以上就是记者林依林、王金星在婚礼的采访报道。